这样也不会炒，那样也不会做，马上养海期了，就没得再教你怎么炒了，就再教你，学会了，你知道吧？学会要有奖励的。你知道我喜欢要什么吗？这是醋，这是料酒。能不能给我个奖励啊？奖励我个双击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哎，锅盖上哪去？拿锅盖。关键得盖上，然后给双击，双击。来了啊，吃饭呢！哎呀，哎呀，说这玩意儿，弄点汤。舒服。你们吃饭没有？过瘾。船上的生活就是这样子，简简单单，没那么多吃它的。别双击呗，又跑来看我吃饭了。哎呀，轮到爆头了！哦呦，哦呦，哎呀，去你哥的！这玩意儿不好使啊！吃它必须吐点沫。这家伙真吐啊，不是假吐啊。给个双击啊，行不行？给一个啊，那么小气每一次啊，是不是？哎呦呼！哎呦呼！哎呦呼！这大扇贝，哎呦呼啊！这叫扇贝肉，知道吧？肉是肉，黄是黄，什么东西都能看得到。还有，你看这个肉，我就给掰给你看看。哦，这边，给个双击，给一个。我跟你说，称王肉，你不会处理就把这个摘掉，你知道吧？就完事啊。有的人家里面他没有剪刀，你要是有剪刀的话，你就把这下面这一块切开就可以，好处理，好弄。啊，这没有处理的就不要。不过我有点嫌它浪费了，把它扒开，弄掉，要干净啊。这么大块肉，东西太金贵啊，你知道吧？你要知道你就给我双击行不行？行不行？我要知道你小气啊，不给双击。给一个。咦，这爆头，哟，哎呦，像个子弹头一样，你就能躲打了吗？你就躲打了吗？像个子弹头一样的东西耶。哎呀。光有沫没大米，
这东西不奇怪，没有大名，因为长腿它本来它就没有大名，你知道吧？所以，吃爆炒最注意的，这个把它摘掉，因为这是它的嘴，剩下的，别生气，这一次